来，我们今天就要好玩的手游，也就是我们的帝国纪元，超级猛的。今天的帝国纪元呢，继续把我们的角色讲一讲好了。好，再讲一下绿紫女骑士中士。哦，园丁也好美哦。那中士就是麦克斯，你看一下我们中士的阵容。有没有？非常的酷炫啊！然后像是他有园丁，我园丁也超美的。天哪，天哪！真令人觉得猛啊！我们一上线当然是先拉自己的 level，赶快把一些宝箱给领起来。那领起来的时候，先赶快把兵种都训练完。那兵种都训练完之后，剩下的资源再拿去投资助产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差不多是这样吧。诶，我们的水什么时候变这么多了？那剩下的可以拿去填那个。对对对，可以上九级了吗？那个是什么意思？什么？诶，我们附近有这么好的东西哦！诶，我附近已经有农场了耶。其实是有，其实我现在住的这边也算是蛮高级的嘛。战斗报告，这是我们的工作室。有一些采集报告。因为我什么时候又被踢了？那我只能申请了，是不是？你这个申请就入了。先这样。好，来，大家最喜欢的帝国新闻啊、哦！他被打了。啊？我们这集的帝国就到这里了。